大年初二，电影院售票窗口排队人潮络绎不绝，但几乎看不见过去人人一盒爆米花的景象。因为台北市从2月1号开始，电影院全面禁止内用，民众则意见两极。我可以接受，因为毕竟现在疫情蛮严重的，就不要吃了。为了防疫，大家尽量配合嘛。就是很愚蠢的规定，你卖了，然后不让人家进去吃，所以是要吃完再进去吗？业者目前我们并没有处罚，我们是希望劝导。那我想，我们的市民朋友其实都非常配合。允许贩售却禁止在影城内饮食，让部分民众有些不解。而就算在影厅内吃东西，也无法强制惩罚。目前北高采取相同措施，新北市则不动如山，严格落实自我以及配合场所的防疫把它做到位。新北市目前的疫情，大家就可以全力的把它守住。所以新北市并不想跟进。新北疫情相对稳定，也在初二起开放综合环球购物中心施打莫德纳疫苗。台北市的疫苗预约平台则将在2月4号上午9点重新开启，提供68000剂 BNT 疫苗，预计2月7号提供接种第3剂疫苗。不可讳言，我们目前还是有大概20%连1剂都没打的，除非你有医学上医生说你不可以打，还是要打的。这不是保护你自己，更重要是保护别人。春节人流是防疫大挑战，如何拿捏防疫措施松紧程度，也大大考验所有地方首长。3立新闻，当风周凯台北报道。